管理10多个业务。目前是大概多大？开发客户也是本分之一。大学读企管，毕业后先在家乡从事零售业的工作。当时呢，月薪才2万8，对房仲业有兴趣，台北一闯就是6年。因为在苗栗其实它地大，其实它交易量其实会少。都市它本来就是一个资金比较多的一个城市，那我觉得我们要挑战房仲业，当然去挑战它。房仲店长年薪破200万，主要还是产业结构的差异。金融啦，好，还有房仲啊，还有资讯科技业呢，其实蛮多重心都还是在北部地区的，包括台北啊、新竹啊这样的工作机会也是比较多的。南部传统产业和服务业占多数，人才竞争没那么激烈，薪水相对保守，但也有人找到天空。把马桶拿起来，搓成个汤圆。教小朋友捏陶土，从小工作室发展成陶艺教室。宋建成也是7年级生，台北人，学生时代在南部待了15年，硕士毕业后发展文创产业，年营收100万，把台南安平在地的图腾建师开发成各种商品。他评估整个南台湾的文创至少有10亿市场，选择和别人走不一样的路，只要方向对了，在南台湾的土地照样有钱赚。TVBS 新闻。好，这个是很多同学啊都说我毕业要干嘛？毕业22K， 到底能不能活？真的不能活。我很多同学大学毕业、研究所毕业，现在在台北的科学园区，在竹科，一大堆，到现在都待不下去了，要轮班制，身体把它搞坏了，有的孩子生不出来，到最后还是放弃那种薪水4、5万的。当然在台北他们没有过得比较开心，因为买不起车子，租不起停车格，更不要讲保险，不要讲投资理财，完全没办法。因为1个月里的钱，你跟你生活完全没有多所以现在很多都是月光族，靠爸爸靠妈妈所以我朋友到现在很多男生，包括研究所，我8个很好的死党，全部的男女朋友全部都分手了，因为女朋友就觉得说你没有前途性，1个月赚3万多块要做什么后来就是因为这样，全部都相继离开了现在有的同学还在慢慢的，已经到硕士都毕业了，当完兵了，但是每个月都在3万出，生活开销根本没办法 handle 所以就是上礼拜都是毕业季了，毕业季我看到好多毕业新鲜人，我就觉得哇，就是如果你在大学生涯或者研究所生涯，你就已经有多机会的多角化的机会去从事不同的性质我鼓励我的同学、我的学生都说有机会就去打工，去做东西，去学别人一些不一样的你在创业之前，如果你学的东西是已经可以足够让你有这个资本，存到一点点微薄的钱，或是这些技术，我们再来谈创业的时候，你就比较不会面临说到时候创业的时候遇到的瓶颈待会我的影片里面会有一些是老师在这个过程里面跟人家走不一样这不一样就有点机会才能到现在做出一些特色。那接下来我这边再给同学看一下。老师，这个简报快结束了让你看一下这些简报后来因为安平做的这些地方特色的文创商品做完之后，社区营造有机会营造出来之后，我就想说，安平一直在推广安平湖，那我就开始办展览，就把安平的一些安平湖的故事、典故、文献，把它营造出来，去找一些相关书籍，把它输出之后变成一个让大家知道原来安平湖是可以。400多年前的工人是跟剑师同样的年代来到了安平，他是装火药，一个是贺主的工人，但是我们就是管这个东西。那一年之后，我就开始安平湖怎么去推广，把它结合安平在地特色，安平的小吃、伴手礼，把安平的蜜饯结合在里面，把一些想要用的东西，把陶瓷一直导入在里面，跟一些业者做合作，还有跟过冬瓜茶，有跟过酸梅汤，都配合了装一装，喝完就带回去。所以那一年就是用这样刚好顺水推舟把机会推出去。那也因为这样，赶快那一年继续参加一些比赛，在安平办了大大小小跟安平我的实作课比赛，让大家亲手去接触。因为那一年有这个机会之后，就开始跟南台科大视觉传达系的学生开始做包装，把安平湖结合了一些包装，包装完之后去参加新一代比赛，也得到一些比赛者，把安平的角楼、王城。结合船，郑成功的时候是坐船来到台湾，把它结合在里面，变成文创商品这样包装。那后来因为安平湖在
在安平一直以地名为主哦，它真正的名叫宋铜哦，那是一个古代的一个文物，但是来到这边地底下挖到很多以这个为命名，因此我就想说，来推广让社区更环保、更美丽，因此我们在6日时间就把安平湖的推广搬到社区，搬到我们安平最热闹的老街的活动中心，让很多人亲手来感受一下安平湖怎么做。所以那一年跟我们介绍，安平湖可以让它推广成环保的东西，用完这东西可以重复使用。好，你现在看到这就是我们在社区里面做推广的。我们今年像这个礼拜6晚上7点，就在这个社区里面教这些爸爸妈妈亲手怎么去做健思，结合自己的俚语，结合在地的特色，把它做完之后，在7月要办个成果展，把它贴在整个合体，就是台江大道骑脚踏车地方的堤防上面，让很多居民来到那边可以欣赏，是过去大家共同参与的社区营造。那每个人做出来的东西，就像你现在看到这样，每个东西都独一无二，每个建设都长不一样。那每个建设的颜色也是居民亲手去画。那有的小朋友参与比较多的，他会把他喜欢的动物、卡通人物，比方说海绵宝宝咬了一支箭，派大星咬了一支箭，他不一定要狮子咬一支箭。那额头上也不一定要写王，他可以把他的姓氏写在额头上，跟着剑师转化成自己家的图腾，变成一个文物这样。那这个是我们今年要继续做的100多根的俚语柱。来到安平啊，很多靠台江大道这边堤防上，很多人都在那边坐船。那我们现在就是要继续把这有100根做出这个特色，每一根上面的字、谚语、常常讲的话，都把它刻在我们陶板上。刻完之后，这陶板就不怕风吹日晒，就粘在墙壁上。来到那边，也可能会去试着去念它，用台语念它的时候，如果念错了没关系，因为那边在地的居民会上来跟你讲说，这句话是什么意思？这句话在安平有什么意义？有什么重点？为什么我们把它写在合体上面这样？那我们在那一年把安平的建师做了门牌，把安平古堡的角楼或是这个红砖的感觉，完成一片一片的门牌。跟来到那边，你就看到，这就是哪一户人家。那因为这样一个机会，所以我在安平里面就因为社区做了这些公共艺术在墙壁上，很多人理事长就把它推荐说，这是我们安平的陶艺家，从外地来到安平，来这边生根的艺术家。所以这些媒体后来又回来了这边找我们。那找我们的时候，我们就开始怎样做出安平的特色。所以我在去年就参加一些比赛，我把安平的材料，安平不产陶土，但是我尽可能找一些资源，把它融入到我们的材料里面。因此，我就是在那一年用安平湖的造型做了一些陶板壁饰，送给了很多观光客，用免费的。像你看到白色这个，就用可鹅阿尖、鹅阿卡的鹅阿卡粉末，把它导入在陶土里面，烧完比较轻，比较环保，减少 CO2 的排放量。比较深色这个，我们用安平最多的庙宇，把安平的香菇、拜拜香灰，把它导入在陶土里面。做完之后就看到这个东西，把安平的特色结合进来。因为这样，把香灰跟剑丝全部变成在地的特色的文创商品，跟让人家带着走，回去祈求平安，我们就变成周遭纪念品。好，这是一些杂志来采访的，那采访大概也在讲老师从莺歌来到这边，为什么坚持这个梦想不回去莺歌这边落地生根的故事。这是去年《镜周刊》的采访说，我是一个外地的小孩，来到一个不同的地方，在地梦想新舞台，我怎么创造一个机会，把建设推广在安平里面。这是风台湾，那一年眷意来我们那边，刚好我们在推安平湖，刚好用安平湖当蜜饯在喝饮料，跟湖泵，那一年刚好因为他们的报道，让我们安平湖就是有这个销售量。那现在安平湖在我们安平的一些古迹里面都有卖。我们在赤坎楼，在安平古堡书屋里面有卖这个纪念品199，让你用很久。那我们把这个东西做成盒装，里面做一个蜡符，有一个存钱筒的意味。你买回去之后可以当存钱，也可以当喝水的水杯，把它变成一个伴手礼这样。这个是一步一脚印来采访。那一年我们刚好在把安平的壳导入到陶土里面。导入之后，刚好参加经济部的节能减碳比赛，有得到奖，得到之后帮我们一系列做一个包装。好，这是一些就是开始把安平湖行销出去因为这样的机会，所以我一直想把安平陶坊打响，所以开始有大大小小的比赛。有行政院办的比赛，有什么比赛，我们都试着去参加。参加是机会，就是在里面就有机会拿到一些比赛。像我们已经拿到3年的百家好店，金钻好店或金质奖，这就是因为对我们的里面的一个肯定
这个是去年我们去颁奖拿到台湾好店这些比赛得奖的一个照片。那老师在这么短的时间里面，一直就是刚好有这个机会认识学校的老师，认识学校的一些教授，王老师也是因为在学校认识了一些材料系教授而认识的。那过去到现在，老师一直跟学校保持联系，就是我们有产学合作，有一些机制就是老师会把一些资源像包装设计，我们就给南台设计，给远东科大设计，东方技术学院今年的材料就是给我们的材料所来做分析。那分析完，当然我们就是厂商觉得这有需要给学校仪器去检验，就有一些经费给学生去做毕业制作，给学校一些经费。那有经费之后，当然再次创作过这个是你们学校的材料所的老师他们都后续陆续有一些研究生来那边做研究了好，那因为这样的机会，我们就开始有一些教授会帮我们写计划。宋老师，我们想要帮你写一个国科会的计划。那写的时候我们会评估比方最近有跟材料所的老师配合，把荣耀的成分用陶土做吸附多孔性陶瓷。然后我们知道老师有这个资源，我就把一些我擅长的材料提供给老师。老师在做的时候提供一些活性炭，我们就变成一个交流。交流过程就是让学生做专题去比赛，刚好比赛得到奖之后，我觉得这个是有市场的，我们就把它开发成商品。这样过程双赢，学生也得到一些比赛，学校也得到一些绩效，我们厂商也制作出一些东西这是我们在这个厂官学的角度产学合作的配合。那今年我们大概就是继续把我们擅长的材料结合一些远红外线、负离子东西结合到我们陶土里面。好，以上就是又有这些资源，我们开始开发了安平更多的剑师，安平更多的伴手礼，把它开发出来。好，以上你现在看到的是老师简单的介绍那接下来这边有大概5分钟的一个简单的一个影片，让你们稍微看一下。古老的东西其实不见得就代表着老旧、不流行、没有市场。有很多时候，重点是能不能找到那个创意的关键点。而这个点呢，很可能是指有生命的故事，或者是某种感觉。而我们要带你看这个年轻人，他在台南的安平古城发现了许多的宝，而这些宝后来也成为他的生命中非常重要的宝藏。当初会来安平在做之前，最主要就是因为见识，走巷子，结果走小巷子之后才发现，哇，我这是到这门口，原来你在讲，我遐内底一只水的囝，一只人家的囝，或者好奇分享。对70年次的宋建成来说，始终忘不了的是求学期间来安平巧遇剑师的那一幕。当时只是单纯惊喜，万万没料到，这有着400年历史的图腾，会就此改变他的一生。海山馆剑师，因为之前水军阿兵哥都是在那边做一个交替，他们准备渡船要到别的地方，所以大家都在那边休息，变成在做福利点这个样子。这一问才知剑师缘起明郑时期，是驻扎当地的水师用来趋吉避凶的图腾，也是家家户户高挂的守护神。身为台南最早船运重镇的安平，在港口淤积后，老城转暗淡，图腾也逐渐被灰尘覆盖。我们就开始一只一只这样循着把所有的剑士全部就把它乱过一遍，就由左到右祈福，由右到左辟邪，有2支剑镇上。学陶艺出身的宋建成说，就是会被老东西莫名吸引。一开始也只是兴趣，跟几个志同道合伙伴寻找剑师，激发创作灵感。无心插柳的寻宝游戏，居然会在老街发酵起来。你今仔是要来找剑师，你讲嘿，你到，一个报一个，一个报一个，变成在大家走到小巷弄会去寻找这个图腾。但是巷子本来是非常宁静的，变成很多人来看，看完之后，我发现第2年去，人家就做生意了。也是时机巧合，那时区公所正有意复苏传统文物，想说结合文创工作者，宋建成是其中一位。各自透过陶艺、皮革或铸铜等媒材，将古图腾加以复刻复制。阿明的剑士这边写都写万寿之王，一个王或者是一个八卦太极，有的小朋友写木子李耳朵城，把他的姓氏写在上面。
把剑师的意象重新把它新一个风貌味道出来了之后，大家慢慢就认同了。好，起初只是试探心态，在跟陶艺扯不上边的安平找寻创业舞台，没有想到因缘际会，跟安平的复苏剑师运动走在一起，不仅找到着力点，还一头栽入社区营造，跟居民一块将复活的剑师重新挂上门楣，变成家徽。我们把安平剑师所有的旧部落拿一个老剑师开发的一个地图，让人家来到那个旧部落的剑师去盖戳章，去了解这个剑师有什么意涵，有什么故事性。越来越多人来这寻宝，光景跟5年前截然不同。那时候一年游客不到90万，远不及入港，但现在超过150万。剑师的成功让其他社区也抢着复制，想要发展在地文物。在挖房子，或者把那个地基，在挖地基的时候挖到好多罐子，后来我们经过请了一些教授来这边演讲，把这个历史的文献再重现出来。原来这个安平湖跟随着剑师一样的年代来到台湾。上头的每一个都是居民亲手复刻，如今也是安平亮点之一的湖像，是宋建成参与的一个社区。剑师给了他启发，融入到安平湖的意象中。这个材质我那时候我老实说，我捡它掉落了，我去把它捣碎了，烧一烧，它竟然就可。安平湖事实上真的就是氧化铝、高岭土，还有微量的氧化钙。氧化钙是什么？就是可材料。安平靠海，蚵仔煎就是名产之一，废弃标的壳成了取之不竭的素材。经过我们把它搞扁。它就扁掉，扁掉之后它变粉末，有时候会用锐利的器具把它做过筛，这些粉末它是以很好的氧化钙的成分。郑成功时期的安平湖清一色都是白瓷色，复刻版打破原本单调，还可以变身花器、风铃等，行销安平的伴手礼。今年要开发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模式，比较平板。字比较大，让居民知道怎么做之后，做完之后他来讲他的故事，讲他社区故事给人家听，听完这样就达到，在这边再度生根。已经在安平落地生根的宋建成，其实是北部莺歌子弟，但毕业后的他放弃拥有成熟市场的莺歌，坚持南下走一条不同的路，一度让家人无法谅解。回来那就有钱可以交给他，回来半年反咖啡一站他就会考。有时候要来南部，要看儿子，要自己下来看他。舞台不在大不大，在于正确。搭上剑师安平湖的复苏热潮，现在的宋建成已经是3间店老板，连起初反对的妈妈也搬来。原来安平老街里面没人做，就是更越在地的东西越有国际化，越有人想去感受、去体验。有越来越多像宋建成这样的文创者加入，差一点没落的古文物为他们提供创作养分。我相信有朝一日，这个剑师安平这个文物有一天会变成安平的一个聚宝盆。期待像荷兰木鞋、日本京都的艺伎，让剑师安平湖不只成为安平商标，还能不断点土成金。好，谢谢。好，因为我刚刚看快5点了，所以老师这边只能快速在2-3分钟跟大家分享一下哈。这些是给大3、大4同学，未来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来写看看。这东西叫圆梦计划，我那一年是叫文化部文建会，今年叫文化部。那文化部每年在这个时间，在12月到2月之前，都会跟大家讲说，网络上公布说，安平不是台湾的文创产业，你对艺术8大类有兴趣的同学，18岁以上的同学就可以来写这个计划，叫文创产业圆梦计划。今年迈向第5届，这个第5届里面，这是我那年拿到的。你要想说，老师你已经有工作室，怎么还可以成立所以我那一年已经用我妹妹的名字来报名这个比赛。那我是执行长，所以这东西都由我来 handle。那一年比赛大概就比这些东西，你每年都有。你想要成立一个工作室，想要成立一个公司，做一个收获组，但是你没有资金怎么办？你可以跟政府来写这个计划，拿到之后会给你50万，让你去创业。创业里面大概有以下这几点。第一个就是你为什么要创业？这创业未来有没有什么可能性？这东西没办法被别人取代。你要写出为什么这些东西，我的突破点在哪边，在这边写出来，让评审委员觉得说，我补助你这50万，你未来会带来更大的产值。接下来，
你的资金，政府给你50万，你拿到这50万，你要怎么去运作？你要在这里面把它写出来。哦，这50万我可能就是器材、硬体等等设备里面要怎么花费，要把它写出来。最后这些我做的东西，未来有没有可以长期？他不希望说你1年补助你完了之后，钱花完你就倒掉了，你就收起来。哦，所以这边的永续性，未来2年、第3年你要做什么进程、中程的目标，你要写得出来。接下来你做出来的文创商品，可能是电影、微电影，或是一些相关的艺术品，这些东西在特色性跟人家市场已经一堆人在做，你可能在这个比赛里面拿到趴数就不多。好，接下来我成立一个公司，我是一个人个人独资还是一个 team？ 你要把你的成员的一个资历大概列在里面，就是大概占几趴而已。接下来未来商业模式我要怎么运作？我网络上是有一些平台，有一些粉丝页或是一个商业采购车平台，你也把这些写的交代越清楚，你就有机会录取第1关。好，那第1关如果录取之后，他就把30万拨到你成立的公司的户头里面。接下来你还有第2关，第2关就是一拿到之后，你赶快把你的公司名称去注册成一个银灯，一个商业式的一个银灯。好，银灯都通过之后，你还去台北跟他讲说，接下来我这个公司要大概怎么运作啊？委员有5位，他会跟你讲说，你的公司哪边比较弱？哦，原来金钱不方，你还要回去修改，都修改完之后，最后的20万就会到你户头了。以上这个比赛是给有兴趣的文创业者，未来要从事文创，你为了要省一点钱，让自己多一个机会，你可以在这边去努力每年都会公布得奖的人，你看什么领域都有，尤其是大学毕业学生、研究所毕业学生最多的行为计划，50万大补小补老师因为那1年拿到现在今年迈向第4年慢慢我们在转型，未来要朝向体验工厂。好，这以上这个东西，你有兴趣的同学待会老师跟你讲哪些有平台。这是我的基本资料这是我的 email， 你今天过程里面我所讲的东西都在老师的网站，你打安平淘宝去搜寻，就看到老师的网站，里面会有写满满的跟老师今天演讲有关的题目在这边。好，老师你们几点下课？5点20。好，那最后老师再给你们看一个东西之后，老师有带一些泥土材料给你们玩。那这边老师跟你们推荐，老师曾经就是用这个网站有做一些推广跟你们分享一下。这个你们可以直接跳到。要 Google 吗？还是什么？我要 Google 好，请你们直接把网址打一下，你帮我打一下老师跟你讲，这个老师现在有个网站是可以把自己多年这7年的东西都放在里面，你可以去看。老师上次去演讲有讲，老师靠一个网站可以赚到人生第1桶金，这桶金也让我还清很多债务。这个网站里面我让你们分享一下，你可以自己架一个网站或是一个部落格。这个部落格我从我在社区大学的时候，在文化替代业的时候就开始，或是期末好，这样就好，这边来决定你就可以。好，老师现在要讲就是。你如果可以在老师网拿我的电笔，再找这个是安平淘，安平淘。好，我是说你在 Google 或奇摩里面打老师的电影搜寻之后，陶艺的陶，好，搜寻陶艺，这都是老师，OK， 好，按搜寻之后就看到老师的网站，网站里面唯一有一个就是每天更新，就是这个安平淘宝健师学堂随意罗 Sweet 这个，你按进去之后，它是中华电信的伺服器，所以这里面满满的我这段时间里面5、6G 的东西都在这边，包括昨天6月8号来到老师店里面玩陶，客人照片都在这边，按进去满满就是跟客人互动。老师最近要推出什么新东西，我把它公布在这边。最近老师是做什么东西，设备都是我每天在跟客人做互动，定做的东西都放在这边。那里面有几个东西跟同学介绍，首先这边有一个淘宝的资讯按进来，这边有比方毕业季要到，很多客人要做杯子送给老师，或是老师刚刚讲门牌，或是鱼胶、水族馆，什么东西都在这边。这边有一个好文好账分享，这边进来这边有一个安平淘宝，乐淘淘这个按进去就是我刚刚的逐梦计划书我放在这边，包括我去每一场演讲我拿到的感谢状演讲东西我全部都放在这边。你有兴趣的人，你可以来看看老师怎么创业，老师拿到 SBI CIDD 的比赛怎么拿到的，圆梦怎么去圆梦的一些分享的
资料表格都在这边哦。当然这个是要给有心的同学自己去找到。那老师的过程里面愿意提供，就是你有愿意跟老师一样的轨道，要去学一些东西，你可以把你写的东西写完之后寄给老师信箱，我们来分享。分享之后，老师跟你讲，你金钱上面写的比较薄弱啊，老师给你一些建议，希望你也可以成为第6届、第7届的一个瞩目的人哦。好，以上这些都是老师创业的一些过程里面，我都把东西放在这边。你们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到老师的网站。老师今天演讲题目在我的项目里面，这每天都注入我每天的过程，我有压日期，我有什么比赛今天的 PPT 老师把它变成 JPG 放在这边你们有兴趣的人可以自己来这边下载，拖下来就好了。好，以上这些都是我圆梦的一些上课讲义都在这边你们有兴趣按进去，这里面就103张上课的讲义都在这边。好，以上是一个很快速跟同学分享，来，同学们有什么问题？